哇，这里好干净哦！哎，是某某跟亮亮一起打扫的吗？是啊，是啊。哇，你们很强哦！我在称赞你们好棒，很强就是好棒的意思。哦，某某，彤彤姐姐说我们很强哎，哎，哦耶哦耶！哇，被彤彤姐姐称赞，我好开心啊，耶！那彤彤姐姐，我好高兴，要怎么说啊？哦，我好高兴，就是爱动听。爱动听。没错，某某跟亮亮都说得很棒哦。哦，彤彤姐姐，你这是在称赞我们吗？爱动听。爱动听，嘿嘿，对。彤彤姐姐，既然你觉得爱很强，那要不要我去你房间帮忙打扫啊？哇，真的啊，谢谢某某，真是辛苦你喽，你很强哦。不辛苦，不辛苦，能被彤彤姐姐称赞，爱动听哦。还有我，我也要去呀。哦，谢谢亮亮，有你的帮忙，一定会打扫得更干净的，你很强哦。能帮彤彤姐姐，我也很开心哦。爱动听，爱动听。哇，太棒了，那我们赶快去打扫吧。好啊，好啊。你很强哦。你好棒哦！彤彤姐姐，你看，这是我做的饼干哦。哇，亮亮，你很强哦！这个面包也是我和妈妈一起完成的哦。哇，亮亮，你很强哦！我也是这么觉得。爱动听，我好高兴。彤彤姐姐，这个周末我们就要去游乐园玩了耶。爱动听，而且还可以吃好吃的冰淇淋哦。哇，爱动听，而且还可以拍照哦。哇，爱动听，这一定会是个超美的回忆。很强，爱动听，这2句赞美别人的客家话，你都学起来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